点点拍一张眼按旧的云林教案客家文化节讨论杯议论韩国史路一三的乡镇来揭判为了爱本民族韩国沉溺认识教案客家云林县政府呢就提出来揭判的客庄印象文化论坛有请到专家学者同民众向下座谈希望安尼大家对教案客家文化为韩国有印象同时要强调也要向前的客家意思日方调动众多文字资料同相片，韩国大批各式各样的模型，也着展览在云林教案客家庄，认识当地人民垂光保存的文化资产。用图卡同模型，爱国民族韩国有印象。我们最主要，我们是要展出我们这几年来在我们乍安客家地区和我们地方比较关心的啊，关于在地的民俗文化。让在地人来针对我们在地跟客家相关的一些议题，透过我们专家学者来这边跟我们一起来讨论。由云林县政府主办，没有移管文史协会审判的客庄印象文化论坛，邀请的几位专家学者，针对这文化的开垦历史、文化资产，还有推广保存的议题，同现场的人员向下交流。现在全台湾有160项左右的民俗类的文化资产，他们讲，奇怪哦，安尼客家是有10项，安尼台湾客一项是么？啊，像近半年大家安尼文化论坛最重要的目的是来解释讲，安发现安尼台湾客家文化的潜力点。不管是从语言，不管从风俗人情，或者是说我们的田野调查等等等，我们来不及参与过去，但是未来我们是可以一点一滴共构整个这个文化的图腾，让我们大家一代传一代。云林县文管处讲，当年的教案客家文化节，总会向来众多民众参加，既然达到推广的目的。接下来要做的是母语同文化各样的保存同传承。也是要向前向下来配合，安尼这文化嘅文化，将做嚟土台湾亚达土地方永久流传下去。下个新闻，李新龙，云林报道。